观众老爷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杨俊，欢迎回到游戏彩蛋和细节的频道。本来想着啊，黑神话悟空的视频终于完结了，随着最后一期发出去之后啊，收到了巨多的投稿，这不立刻快马加鞭又整理了一期出来。废话不多说，马上开始今天的视频。第82个彩蛋，我们来聊聊紫云山的米道人。他这里啊有个小支线任务啊，还蛮容易错过的。此等隐蔽之处，许久未见过生人。讲什么细节呢？讲他的隐藏台词。如果我们当着他的面放安身法，就会听到这三句额外的台词。如此这般，岂不是将自己也困住了？小居士，你这是做甚？我可绝无害你之心呐！旁门法术不入眼，不妨早些出来，与我学点厉害的。虽然这个米道人很菜啊，大部分都是初见过，但是我感觉他的招数还是很帅气的。拆心换斗，特别是剑术什么的，很符合我们想象中佩剑道士的样子。有时候他会用这一招，可以看到啊，有一些白色的烟雾散开。这个时候，如果我们暂停飞过去俯视角看一下，就会发现这个烟其实是一个八卦阵。后来就我又去搞了一个付费的插件，开启自由相机后啊，就可以看得更清楚了。其实不只是米道人，就是这些寻常可见的小道士，他们啊也会用这一招八卦阵剑术，就是触发的概率啊比较低，而且使用这一招的时候还会有好几个字突脸。逐帧看就可以发现啊，原来是这几个字：临兵斗者皆阵列前行。这九个字啊出自道教的九字真言，原本是道士入山时所念的咒语，用以避山中妖邪。九字咒语配合对应的手印和意念，就可以施展秘法。后来传入日本，在一些小说和漫画里，作为忍者的忍术和咒语出现。哎，这个大家应该啊更熟悉了吧？刚刚我们说到米道人的剑术嘛，其实他的八卦阵这里也会出现九字真言，只不过啊就几帧极难发现。接下来我们讲几个啊武器的细节。首先是慧月魔君，白眼魔君吞剑，慧月魔君掏剑，好一个呼应啊，笑死了有没有？慧月二阶段的时候，会从嘴里掏出一把武器攻击我们，记得最清楚的啊是这招大范围攻击的招式。小细节是这把武器其实是蝎尾剑来的。是谁的尾巴呢？那当然是毒敌大王的老相好，极善防中术又会欢号之势的母蝎子精了。在隐身图里我们就可以看到啊这样的描述，割去了尾巴倒作一团烂酱，毒敌大王的老相好啊就是被星官一声鸡鸣当场证实。忘了还有这招，所以被割去了尾巴还被当作了武器，所以毒敌大王才要找慧远魔君报仇。夫人，我来亲手替你报仇啦！还记得第一次打败银虎时激动的心情吗？啊，打赢银虎，他就会把他的废铁送给我们。废铁一块，不趁我的武艺，送你了。这把大剑上啊也有一个小彩蛋，那就是剑身上模模糊糊的图案。其实这个图案是观音画像来的，而且不是随便哪一个观音像，是出自山西高平铁佛寺里的观音像。在书籍啊《独冠天下线》里就有收录这一幅。我们都知道啊，六丁六甲都是观音菩萨的手下，合情合理。再讲一些武器和装备相关的小细节，还记得上期我们讲的蝎子尾巴吗？这时候很多小伙伴私信投稿杨军，我说这个啊坤棍诛仙，上面这个有点像螃蟹还是蜘蛛什么的东西，就会一直动。还有就是打完白木之后可以打造的这一套羽式创金甲，仔细看肚子下面的虫腿啊，居然也会动。还是蛮特别的啊。飞龙宝藏也有一些小细节小故事，原著里啊这把飞龙宝藏还有定风丹都是如来赐予灵吉菩萨的法器，用来镇压黄风大圣的。后来孙悟空啊请灵吉菩萨相助降妖，飞龙宝藏变成了一条八爪金龙，擒住了黄风大圣。这或许啊就是飞龙宝藏在蓄力立棍时有天龙落雷特效的原因吧。
还记得第五章火焰山去碧水洞是怎么去的吗？当我们来到这根柱子的时候，就会触发动画，接着柱子射出一阵炫目的亮光，然后我们就到了传说中的碧水洞。而周牧阳就我来到这里发现原来这根柱子其实就是牛魔王的混铁棍。除了佩服游戏里的这些巧思武器细节的精细程度也是令人惊叹。既然说到火焰山嘛，这一章有三组双人 BOSS， 打起来感觉还是蛮不错的。还记得火焰山必体验的项目之一打桌球吗？我们今天讲的细节是另外一组 BOSS 云里雾，雾里云。正常情况下，他们会使出一招配合技。给他看看咱们的配合。看看，别抢我的风头！但是当云里雾三连劈的最后，我们用铜头铁臂挡下，他就会晕一小会儿。这时候他就会帮我们扛下云里雾的攻击，接着他们俩就会内讧起来。别抢我的风头！你打哪儿？你打哪儿？三头废物！你敢打我？跟你一伙可真是蹭蹬。还记得上期我们讲了梅山六圣吗？杨戬派了几个手下一路帮助我们。其实这里还有一个小小的暗示，那就是这几位哥的名字里都带有颜色的字眼。白衣秀士的白，黄袍员外的黄，黑手道人的黑，翠丽武师的翠。这个翠字本意指的是一种青色的翠鸟，后来引申为青绿色。最后是浩福力士的浩，浩字字面意思是太阳出来时天地光亮的样子，后来引申为白色。刚刚我们说到翠丽武师嘛这货在战斗时也有几个小细节。首先是我们对他用身外身法，也就是毛猴，可以听到他的额外台词。老多气手还论什么胜败。另外一个细节就是我们对他用定身术，第一次可以定住他，他会吐槽。铁儿细致，胡森胡森可没骂错。第二次定住的瞬间，翠丽武士他就逃脱了，然后继续吐槽。不入流的把戏还敢再使，感觉就是已经识破了我们的定身术，还是蛮细的。牛魔王的手下大哥的内应浩府力士，我们刚到火焰山就会遇到他。就是你这猴头，几乎不太可能会错过他的剧情了。多和他对话几次，后面他就会帮我们打这个红银战车，杀了个爽。瞧见没，老子大斧一挥，唰唰唰！若我们一开始忽略他自己一个人打完红银战车，然后再回去和浩弗利斯第一次打招呼，接着我们还是可以在红银战车这里遇到他。不过这个时候就可以听到他的隐藏台词了。你这次背懒得很，只顾自己威风，五行车也不给我留一辆，老子的斧都要锈住了。我们都知道打亡灵关可以用刚刚拿到的宝具芭蕉扇，轻轻一刮，这个火圈就灭了。如果我们这里死了好几次，就有可能听到八戒这样的吐槽。仙侄，你刚拿着法宝呢。还记得上期我们讲芭蕉扇打黑熊精的细节吗？可以吹灭火焰将黑熊精还原成一状态，确实还是蛮细的。今天讲什么跟芭蕉扇有关的细节呢？我们讲大圣偶师步云女幻化而成的步云路。一阶段他就会释放好几个龙卷风攻击我们，还是挺烦的。我们可以用定风珠来完美解决这个问题。如果在打步云路的时候一不小心用了芭蕉扇，刮起来一股强劲的龙卷风，这时候小旋风反而会被步云路利用，转而提前释放龙卷风技能攻击我们。第94个彩蛋我们来讲讲和二郎神最后法天象地的大决战。这里还是蛮多细节的，首先是我们变身之后可以看到山头上有一座庙和一棵歪掉的树，这里当然是刚刚打二郎神的地方。其实最后法天象地这里变身的战斗基本上很难死掉了，感觉是一种通关之后的奖励战斗，
次啊，天王打我们啊，就像刮痧一样，我们蓄力重击还可以回血，基本无敌。我们如果故意放水死掉，就可以听到这两句隐藏台词。死这般，其实才得到我。他诈死，下手重些。如果我们和二郎神打的时候啊，也死掉了，还可以听到额外的两句台词。一样的石头，竟这般不经打，可怜呐，真的要死了。好啦，就在今天最后一个彩蛋了，我们还是来聊聊八戒的台词。之前我们就讲过啊，惹怒八戒总共有三层之多的隐藏台词。首先是不停的撞他，他会先警告我们，你这泼猴十分无状，然后我们继续撞他，他就开始生气了，泼猴哪里走。最后第三层则是当他劈我们的瞬间，铜头铁臂，这个时候啊，八戒就会被弹开倒地，说出额外的台词，泼猴哪里走。猪爷爷，我早晚拔了你那几根翅鱼。再来，爷爷我刚才没有力。但是八戒的这一套彩蛋台词并没有止步于此，当我们这样啊欺负过老猪之后，马上进行战斗啊，并且残血了。这时候老猪不像平常一样会帮我们补血，硬来不得，快让老猪一语。为人为彻，叔叔我且帮你一把。反而是听到额外的，也就是第四层隐藏台词，这两句啊极难触发，杨俊我试了很久很久。不是，你是小畜生，叫你欺负叔叔，自求多福吧。欺负老猪，老猪才不管你。还好下面有孔，方便出。